3號強風信號，在2020年8月18日下午2時20分發出。直接收聽風暴消息，請按3字然後按4字。雷暴警告，在8月18日上午9時55分發出。雷暴警告有效時間至下午9時0分。預料香港有局部地區狂風雷暴。以下是有關強烈熱帶風暴海高斯的最新消息。位置為北緯21.1度，東經115.1度附近，接近中心最高持續風速為每小時90公里。下午7時，天文台錄得氣溫27度，相對濕度87%。有關各區溫度詳情，請按2字然後按1字。本港地區今晚及明日天氣預測，吹強風程度東至東南風，晚間風勢逐漸增強，多雲，間中有狂風大驟雨及雷暴，海面有大浪及湧浪。明日氣溫介乎26至29度，稍後風勢緩和。展望星期4間中有驟雨，稍後驟雨減少，隨後1-2日部分時間有陽光。